麦迪娜一家三口滑雪，儿子继承爸妈好基因，大眼睛长睫毛惹人羡慕。麦迪娜在社交平台上更新一则动态，夸赞儿子滑雪很有天赋，并且还说小宝贝已经超过爸爸姜潮的水平了，字里行间都透露着骄傲。年仅两岁的丹尼尔大眼睛萌态十足，睫毛特别长，皮肤很细嫩，特别可爱，让人羡慕。丹尼尔继承了爸爸妈妈的好基因，长大后肯定会是一个小帅哥。滑雪场中，麦迪娜将儿子抱在怀里，老公则在身后看着妻儿，一家三口同框的画面特别温馨有爱。姜潮与麦迪娜虽然裹得特别严实，但还是难以掩盖他们的好气质。不仅如此，麦迪娜还晒出一段视频，曝光儿子滑雪时的模样。只见小丹尼尔自信地站在滑雪板上，丝毫没有胆怯感，完全看不出他只是一个两岁的孩子，这水平已经远远超过很多成年人了。姜潮与麦迪娜从2016年公开恋情至今，一直特别恩爱，感情好到羡煞旁人。祝愿姜潮与麦迪娜越来越幸福，他们的孩子可以健康快乐地成长。